一名女网友发文分享，她上幼稚园时某段时间一直感冒咳嗽，看了很多次医生也治不好。由于她很讨厌吃药，母亲就到药局买了枇杷膏泡给她喝。有一天，袁剖的哥哥就心血来潮告诉她，妹，你知道鼻屎可以治疗咳嗽吗？我上次看电视上说的。袁剖就天真的相信哥哥说的话，问道，自己的鼻屎吗？而哥哥表示要吃健康人的鼻屎才会康复。袁剖觉得很恶心，可哥哥却说泡到枇杷膏里一起喝就不恶心了。于是袁剖当真了，每天都在他的枇杷膏水里放一颗哥哥的鼻屎，而且哥哥还卖他一颗鼻屎10块钱。袁剖连续喝了4、5天，直到母亲发现他的杯子有脏东西，让他倒掉重新泡过。袁剖才将鼻屎可治疗咳嗽这件事告诉母亲。母亲听后把哥哥臭骂了一顿。贴文一出，网友纷纷留言表示，你哥的鼻屎也太多了吧，挖不完耶。哥哥从小就有商业头脑，不错。鼻屎的味道是怎样的？